大家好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所有人都關注的話題，就是疾病與健康。我今天的主題是疾病有可能是曾經的創傷。我是個從醫者，30幾年的臨床經驗，在這成千上萬的患者當中，我發現了一個秘密。那是什麼秘密呢？就是我們的身體是有記憶的，它記憶着我們一生的經歷。我曾經有這樣一個患者，他得的是心臟病。當時我在北京醫院，他去找我的時候，他跟我講，他的心臟經常有一種抽搐的疼痛感，而且有早搏現象，而且經歷了好多年用藥，還不能扭轉，治療效果是不肯定的。那天我給他做身体檢查，我卻發現了一個現象，就是他的肩膀、脊椎在胸椎的3、4椎之間有一個條索反應。那什麼叫條索反應呢？就是我們的神經、韌帶、肌肉組織凝聚的形成的像繩索一樣的坚韌的組織。那這種組織呢，它證明着那個部位，也就是通我們心臟的那個神經的部位，它出現了問題。可是它這個條索反應卻是一種放射性的，它是往他的左臂放射到他的手指。當我觸及到這個部分的時候，我就問了他這樣一個問題，我說：“你的无名指是否傷過？”他跟我講：“哎，他說你怎麼知道我的无名指傷過？”我說：“你能告訴我你是怎麼傷的嗎？”於是他就告訴我，他說他是在農村的一個小工廠上班，做聚乙烯的壓縮工作。那個卷聚乙烯的機械呢，有一天不注意把他的手指卷進去了，還幸虧旁邊有一個同事及時合掉了開關，拯救了他。當他把手拿出來的時候，他只是傷了他的手指，但是他沒有想到跟他的心臟有關。然而當我發現了這個部分之後，我就開始處理他那個條索。我用手法把他的條索呢慢慢的變軟，撥動它，讓它变得鬆軟。大家知道嗎？沒有多長時間，他的心臟早搏和他壓榨的那個牽扯感消失了。那個時候他就跟我講，他說：“那我这個心臟為什麼跟這個條索有關？”大家都知道，我們身體的所有的器官、所有的內臟，都是靠神經的支配、血液的供應，才能完成它正常的生理功能。然而，神經和血液它是伴行的，就是有一根神經必然伴隨着一個血管，同時有一個血管必然伴隨着一個神經，而神經和血液之間，它存在着互相影響的關係，就是神經統領着血液，血液又濡養着神經，它們共同的支配和營養着我們所有的器官，完成着它正常的生理功能。剛才我舉的例子是一個物理創傷，除了物理創傷之外，大家知道嗎？我們還有一種創傷，就是心理創傷。我們有可能心裡有很多情緒，這些情緒有可能影響我們的健康。我住在上海，我住在徐家匯，我有這樣一個患者，是我的鄰居，他的女兒當時帶他去找我，他得的什麼病呢？心衰，就是心臟不能正常波動了，摸他的脈是顫抖的，心臟也是顫抖的。他跟我講呢，他的媽媽得的是心臟樹枝斷裂，就是心臟內部的自主神經撕裂了。我們想想，心臟長在我們身體內部，是什麼樣的力量才能使我們的內在神經变得被撕裂掉？那天我看到他，其實他很危險，因為隨時都有死亡的可能。我就讓他坐下，扶住他的後背，去觸摸他的后背的通心臟的神经。當我觸摸他心臟神經的時候，我會發現，在他的左側肩胛與脊椎之間
有一個非常僵硬的部分，那個部分是個包塊，非常堅硬。當我觸摸到那塊的時候，我用很溫和的語言跟他講，我說：“阿姨，是什麼讓你這麼傷心？你能告訴我你發生了什麼嗎？”這個時候呢，我感覺到我的手觸摸的他通心臟的那塊包塊的部位，他的衣服濕了。那個時候呢，他的眼睛也濕潤了，他開始流出了眼淚。他跟我講，他說：“蕭老師，好多年了，大概有6年了，沒有人讓我流出眼淚。我認為我沒有眼淚，我認為我不會哭。為什麼呢？”他說：“因為從我媽媽去世的那一天到今天，我沒有哭過。”他跟我講，他的媽媽是在前5、6年和他一起在小區門口遛彎兒，來了一輛汽車把媽媽撞死了。大家知道嗎？就是這個事件，當天他就被送到了醫院，他的心臟那個樹枝斷裂了。這個時候我才對一個詞有了深刻的了解，那種理解叫撕心裂肺和大悲無淚。大家知道嗎？其實當一個人悲傷過度的時候，你是沒有能力流眼淚的。中國有一個詞啊，叫撕心裂肺呀。當一個親人在自己的身邊，他的生命被奪走的那一刻，他的心裂開了，他的神經斷裂了。他在瑞金醫院做的手術，可是手術之後，他的症狀沒有被解決，他慢慢的出現了心衰，出現了嚴重的心臟病。在那天，我扶着他的後背，我讓他趴在床上，我跟他說：“我說阿姨，其實你是可以哭出聲音的。”那天他哭出了聲音，非常悲痛的哭。大家知道，其實一個心衰患者，他如果劇烈的哭，剧烈的釋放情緒，是讓醫生非常害怕的一件事情。大家知道嗎？於是我的一只手呢，摸着他的脈，一只手放在他通心臟的那塊包塊那個地方，用很溫和的力量在彈撥和觸摸他。隨着他的哭泣和眼淚的釋放，卻發生了一件讓你無法想象的事情，就是他混亂的脈搏開始變得清晰而有節奏。這個時候他的全身濕透了，我繼續引導他去釋放那個悲傷，並和媽媽去世的媽媽做了一份哀思的道別。是的，1個小時的時間，他一直在哭，出了通身是汗，衣服濕透了。當他起來的時候，他長長的出了一口氣。他跟我講，他說：“蕭老師，5年了，我從來沒有這麼舒服過，我從來沒有感覺到內心這麼敞亮過。這麼多年，我一直心裡像壓了一塊東西，無法掏出來的東西，它影響着我，它讓我無法釋懷。”他起來之後，我摸摸他的心臟，用聽診器聽他的心臟，發現他有節奏的跳动。他的心衰開始慢慢緩解。經歷了幾個月心理的陪伴和這種身體的調整，這個人徹底的恢復了健康。他恢復健康那一天跟我講，他說：“蕭老師，其實我很年輕，我才60多歲，我要用我的後半生做一件事情。那做什麼樣的事情呢？”他说：“我看看我是否可以幫助別人。”大家知道嗎？我們每個人都有情感，我們內心的情感，也許是因為愛，也許是對自己親人的那份無法割捨的牽掛，也許我們會有很多創傷。在我們臨床當中，在我幾十年的臨床當中，有太多的心臟病患者，你会發現，你去探索他的人生，探索他的经歷，
他會積累了很多很多的傷心、委屈，甚至過度承擔而產生的壓力。大家知道嗎？有一種創傷，就是內心的創傷，它也會記載在我們身體上，以疾病的形式存在。其實疾病它只是一個語言，它是在表達，它在表達着過去，在表達的事件，在表達的期待。其實身體除了記憶我們這些創傷事件之外，我們能想起的創傷事件之外，它還記載着被我們遺忘的、我們無法想起來的過往的創傷。我記得在我40歲那年，我住在南京新街口，有一個心理學家，就葛摩尔呀，美國心理學家，他80多歲去找我去檢查身體。那天我給他檢查完身體，我跟他開了一句玩笑，我說你今年還很年輕，他就笑了。他說为什麼？我說因為你還可以活40年。他80多歲了，身體沒有毛病。因為雖然他80多歲了，他一直在講心理學，在助人，他每天都是很開心的，他身體是很健康的。可是帶他來的那個人，和他一起帶他來找我檢查身體的那個人，是北大的一個老師，30左右歲。我看了他一眼，我就衝他笑了。我問他你多大了？他說我不到30。我說你今天不能走。他說為什麼？我說因為你有病。他說你怎麼知道我有病？我說看看你的臉是滿月臉，看看你的身體是向心胖，你實話告訴我，你吃了幾年激素了？他就愣了，他說你太神奇了。他說我吃了8年激素了。我問他你得的什麼病？他說我得的是一種系統性疾病，叫脂膜炎。大家聽過這個疾病嗎？啊，就是全身有膜的地方，包括你的內臟都發炎，聽明白了嗎？它相當於紅斑狼瘡，相當於類風濕，相當於強直性脊柱炎這樣的一種系統性的结締組織疾病。那天我把他說愣了，他說那你能不能給我檢查一下？我檢查了他的身體，大家知道嗎？我從他身體上摸到，在他腰椎這個部位和骶骨這個部位，它是板結不通暢的，而這個部位呢，又影響着我們全身的內分泌系統和免疫系統。大家知道嗎？他還記憶這個信息，就是在我們的童年的記憶當中，他記憶着我們7歲之前那個經歷。於是我就跟他開了一句玩笑，那時候我還沒有學心理學，在10幾年以前，我說在5、6歲的時候你發生過什麼？啊，他就開始回憶，他說5、6歲的時候我爸媽離婚。我說不對，我說你爸媽離婚不應該給你造成這麼大的創傷。我說你還發生了什麼？他說那我就想不起來了。那天呢，因為我也沒學過心理學，那個時候我就給他做了一個蹩腳的催眠。我說你趴下，他就趴下了，趴在床上。我說你放鬆，啊，他就放鬆，因為他是學心理學的，他是心理學博士。我說你回憶，他就開始回憶。啊，他說我怎麼回憶？我說使勁回憶。啊，回憶你在6、7歲的時候，那時候發生着什麼？你還是否記得那個時候所有的經歷？他很配合我，他就進入自我催眠，啊，他深呼吸，全身放鬆，啊，他就開始閉上眼睛，他進入了一個自我的很深的催眠當中，而我呢，把我的手放在他的骶骨和腰椎那個部位，然後呢，慢慢的抚動。大家知道嗎？身體，它那個記憶，如果你用溫和的力量，是可以把它喚醒的，會喚醒曾經的記憶。當我去觸碰那個地方的時候，他忽然間，他的身體開始顫抖，出冰涼的涼汗，他的全身濕透了，甚至濕透了床上的那個墊子。這麼厚的墊子被濕透了，出的那個冰涼的涼汗。然後我就問他，我說你發生了什麼？我很驚恐，我說你怎麼出了這麼多汗？然後他說我看到了一個場景。我說你看到了什麼？他說我看到了，在我5歲的時候，我住在鐵嶺，我有一個小夥伴，他也5、6歲，我每天找他去玩，我現在把他想起來了。
我那天早上又去找他玩。我記得我們兩家隔着一條小河，那條小河趟過去就是他們家，腳面深的水。我每天趟過那條小河去找他。那天我早上起来又去找他。當我進了他們家門的時候，推開他們的院子門，發現院子門是敞開的。走進他們家屋子門，屋子門也是敞開的。我卻發現他們家一家5口人被殺死了。那個孩子就是他那個同伴，身首異處。這個場景和這個事件，大家知道嗎？被他遺忘了。他早就把這個事件遺忘了。可當他想起這個事情，重新被喚醒那個場景的時候，他的身體發生着巨大的變化。當我處理完這個個案，於是他也住在了南京，他沒有回北京，他是北京的。他當天晚上換了4條被子。他第二天找我，他說我換了4條被子，而且每次換被子，那個被子都能凝出水來。经歷了半個月的時間，他的體重下降了40斤。經過了將近1年的時間，他這個世界不治之症完全恢復了。到現在已經10年了，10多年的時間，他健康了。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故事，再告訴大家，其實我们的身体是智慧的，它記載着我們一生的經歷。疾病其實只是一種語言，它在表達，它在向我們表達它曾經的創傷、過往的事件，也許是過往的我們沒有完成的事件，或者沒有被滿足的期待。我們的身體它記載着過往，它就像一本書。當我們去重新看待自己，去讀懂這本書的時候，我們就洞悉了生命的智慧。偉大的哲學家尼采曾說過這樣一句話，他說：不洞悉生命智慧的文化不是文化，那只是在重複表演別人的技巧。是的，當我們可以重新讀懂自己，重新了解自己，重新讀懂我們洞悉自己這個身體、這個生命，讀懂這個身體的智慧的時候，我們就會發現每一個疾病背後都有它的真相。當我們看到疾病背後真相的时候，疾病就会失去它存在的价值。每一个人都可以是健康的。大家知道吗？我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内容，我主要的是让大家转换一个视角去看待疾病与健康。疾病是有生命的，它是有語言的，它是有經歷的。我們如果重新去看待它，就會讓這個世界多一份健康，讓更多的人從痛苦當中走出來。謝謝大家。